喉咙痒、咳嗽是慢性咽炎常见的症状，由于咽喉受到刺激造成的，如粉尘、长期接触化学气体、烟酒过度、雾霾以及沙尘天气，都可以引发喉咙痒、咳嗽。主要是反复感染引发咽部的黏膜发炎，就是慢性咽炎。大家好，我是五一黄石的小张，今天给大家介绍喉咙痒、咳嗽、慢性咽炎的运动疗法。首先，我们来找到自己的喉结。在喉结上1寸中线两侧的这个地方叫外筋筋和玉叶，用食指和大拇指捏这个地方，按揉也可以。按揉的时候我们就会满口生津。等津液特别多的时候，我们要翻3次咽下，可以清热祛痒。对咽喉痒、咳嗽、慢性咽炎很重要，一定要坚持按揉。然后我们来点连泉穴，连泉穴在喉结上方舌骨上缘的凹陷处，可以收引阴液，清阴利咽。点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点少商穴，少商穴在大拇指的桡侧端，点少商穴可以宣肺利咽、泻热醒神。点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是对侧的少商穴，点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点太渊穴，太渊穴在手腕横纹的桡侧端，点太渊穴可以理血通脉、宣肺平喘。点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是对侧的太渊穴，时间也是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点列缺穴，点列缺穴可以宣肺解表、通经活络。对于头颈部有问题，就要找列缺穴。点列缺对喉咙痒、咳嗽很关键，要坚持点。然后是对侧的列缺穴，时间也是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点孔最穴，孔最穴在手前臂中间，点孔最穴可以清热止血、清肺理气。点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是对侧的孔最穴，时间也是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点曲池穴，曲池穴在肘横纹外侧，点曲池穴可以清热解表、散风止痒。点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是对侧的曲池穴，时间也是1分钟到3分钟。点的时候要有疼困的感觉。然后我们双手捂腰，然后用舌头在嘴里旋转。这样就会满口生津。等津液多的时候分3次咽下，对喉咙痒、慢性咽炎很关键。最后我们做结束动作，背后7颠百病消。提踵，踮起脚尖，分2次落下，可以激活肾气，生发阳气。喉咙痒、咳嗽、慢性咽炎的运动疗法，宣肺利咽、清热祛痒，及时缓解喉咙痒，请关注我们吧。